在娱乐圈内，谢娜张杰一直是令人羡慕的一对明星夫妻。如今不知不觉中，谢娜张杰已结婚8周年，两人庆祝的方式便是再次大秀恩爱。9月26日晚，张杰在微博晒出与谢娜拥抱的合照，并发文926就爱妞，就要一直幸福着，以此庆祝两人结婚8周年。随后谢娜转发该条微博写道，8年结就是爱，甜蜜告白，粉丝们纷纷送上祝福，8周年快乐，永远幸福哦，8周年快乐哦，要狠狠的幸福，爱你们哦，你们在一起就是爱，还有很多很多很多8年要一直幸福，没有花言巧语，我只想祝福你们狠狠的幸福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